中国民俗里面有一个类似于诅咒的迷信说法，叫做童子命，据说是神仙身边的仙童下凡投胎成小孩，但这种小孩往往都容易得病，比较短命。今天的这款国产民俗游戏就是根据民间传说童子命改编而来。小女孩生命弥留之际，在医院治疗的时候穿越到了一个类似于梦境的地方，这里的护士全部都变成了可怕的怪物，小女孩要想尽办法逃出去才能够活下来。完了，我们不能对着护士冲，因为我们今天玩的这个游戏就跟婴儿有关啊，就跟童子有关。这个婴儿的头叫婴头，没毛病啊，这个东西。婴儿的脖子叫什么？这个游戏童子命应该是一个小孩，他的命途坎坷吧，也许啊。把梳头放在右边来。童子命是什么意思呀？等我先搜一下童子命是什么。童子命是民间预测的一种封建迷信的说法，就不论男女小孩啊，尤其是指的男小孩经常得那种说不清的病，对象难谈成，结婚晚啊，这个就叫童子命。原来这像是一种诅咒那种的。小姨听得见吗？妈妈在这儿，肯定不会有事儿的，那么多次你都挺过来了，这次小姨肯定也能挺过来。小姨是我见过最坚强的小孩了，妈妈知道你肯定能听见，你可千万不能有事啊，你要是有事我跟你爸怎么活。姐，孩子怎么样了？情况不太好。小姨，舅舅来看你了，看舅舅给你买了个什么，这么多苹果。哦，他舅舅肯定是知道这个，就是每天一个苹果，一生远离我。苹果特别甜还很大，大家每天玩一会儿苹果手机，医生都不管你了。我知道，没啥事你就忙你的吧，还有我呢，晚上你姐夫过来，别担心孩子，好好工作。薛芳怡家长吗？是老师来了吧，是吧？是我，我家闺女情况怎么样了？她伤得太重了，脑部严重破损。哦，这是医生，你们最好还是让孩子死在家里比较好啊。已经给他下达了死亡通知了，一点希望都没有了。是的，这些日子麻烦你了，医生。小姨，咱们到家了，坚持一会儿，你奶奶给你找医生去了。坚持，坚持。小姨，女儿，你不能死啊！我死了吗？哦，门开了，我就是刚才那个什么何芳姨，对吧？这。怎么个意思呀？等等啊，朋友们，我这个跑步会消耗我的体力。这是一个病房，大家看得出来吗？哦，这地方好黑。这周围有东西吗？哎，怎么还是这个地方啊？不对呀，一个在跳动的小心脏。这什么地方啊？我现在没办法查看这些内容吗？我想看一眼呢。哦，这边有一个熊。啊？这有个电视机，一台电视，里面好像有个奇怪标志，标志是啥意思呀？这有一个洞。Oh no！外面怎么这么亮啊？难道在打雷吗？我们要让右上角亮起来，右上角不是我们的血啊，是进度之类的。右上角亮了的话就可以走门啊，我们的任务就是走这个门。走这个门去哪儿啊，朋友们？哦，这有一个，这 50% 还得找个啊。舅舅买的苹果已经烂了，朋友们，这东西，这是我刚才的病房了，就是说，那为什么舅舅不见了？而我的脸色很白，大家发现没？我的脸色特别白，看一下这个，一个留言。看到这张纸的人听好，你来这儿了就别想出去，你最好趁机躲起来别出声，这样你就能稍微晚死一会儿。我能做的就只有这么多。老黄牛啊，是一个老黄牛。好，我现在可以跑了，感觉
这边它其实是锁上的，如果说哪有钥匙的话也许能开。这边呢，一个留言，断头碎肢真是够了，要不是这儿的贡品好，真的懒得管这些破事儿。老黄刘，老黄是干啥的呀？老黄，有什么东西在里面？好像是老鼠。不对呀，这。Oh no！ 我怎么直接 game over 了？这个红色的它好像不能碰，我觉得啊。红色的你碰了就结束了。这一张纸条看一下，一个留言。笑死我了，不能让我有点新鲜感吗？到现在我没见过一个活着出去的，真不如当年了。老黄牛，我懂了，这边不能碰啊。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朋友们。这红色你不能，哦，这边可以走。我现在应该是游离在一种意识之外的形态。哎，这有人。这个小女孩是未成年，有道理啊。我看一下，一个留言。今天散步的时候好像有个影子在我身旁飞过去，是什么动物吧，反正跟我不一样，不过我这么厉害竟然没看清。老黄，这里面有个房间。哎呦，你们看里面好像有人，那个黑影大家能看到吗？他在跟着我。 Oh my god， 里面有人。上面应该可以走，下面也可以走。哎呦，这些锁真的打不开吗？上面走不了，我们先看看下面吧。谁在那儿？哦，是你啊，赶紧进来，快。好，我要进来了，我进来了，朋友。对呀，你这。你从手术室过来的吗？不对，那是从病房来的。算了，你安全的走过来就够了。如你所见，这个医院不太对劲，但你不要害怕，我会帮你的。你看到那些黄色小精灵了吗？那是老黄爷爷留在这儿的钥匙，你得把他们找齐，锁住的房间门才会打开，这样你才能更进一步。相信你已经掌握了，老黄爷爷可不是谁都帮的。听好了，我现在要教给你一样东西。你不是喜欢电视上的小鸡乐乐的动画片吗？你记得小鸡乐乐可以一下飞好远吧？这不是什么难事，在这里你也可以。你要在脑袋里面集中精神，想自己往前冲刺就可以冲刺了吗？这个能力很重要，因为后面路非常危险，会有很多奇怪的东西。你要记住，你要用尽全力找到下一个房间的门，这样你才有机会从这儿逃出去。这里是你的一个梦，你不要害怕，但你要找到家，到家了梦就醒了，醒了就有妈了。顺利的话我们还会再见的，去吧，试试你的冲刺能力，按 K 键。哦，爽。我知道了，朋友们，你看我现在每天都可以冲。我冲完了之后呢，我现在冲完了，大家看我怎么冲的啊。冲！哎呦，冲！我能冲进这个红色的东西里面吗？哎，冲！哎，这里还有个苹果吗？有东西在跟踪我，等一下啊！
哎呀，这边好多血手印呢，朋友们，冲！冲！冲！只要我冲起来了，鬼打墙！哦，好像是一条一模两样的路吗？好像跟之前不一样啊。不对，不是之前那个路。哦，冲不了。完了完了，鬼打墙了。哦，这下面有一个门。这玩意儿往哪儿？哎呦，等等，这边有好多门呢，朋友们。我们现在更像一个鬼，其他的来找我们的，他们其实是人。我感觉我这个都找的有点多余了呀。往右边走走看呢，这边好，应该是这儿啊。我也迷路了，朋友们。冲！哎哎，这个红色的能冲吗？可以冲，随便冲。这玩意儿是啥？这有一个小护士。哎嘿，冲！朋友们，这个护士他会……哎，等等等等，我冲！等一下，我冲一下啊，朋友们。哎哎哎！完了，我们不能对着护士冲，遇到护士我们要跑啊。这个游戏最怕的是你不知道路，但是你一旦你知道路的话，你就可以随便冲。你看，只要像我，哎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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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现在还不知道路，让我知道路可以吗 ？Yes。来了好多护士，没关系。怎么回事啊？这个门也是错的吗？怎么都是错的呀？好，这个地方好。哦，出入平安。我现在很平安。这一个麻将桌，等一下我看一下。麻将机，大人们好像喜欢玩，其实我就不爱打麻将，不会打这玩意儿。这个留言呢，也是老黄吧，对不对？其实好处给够了，也不是不能帮忙。那些笨蛋小鬼儿可不能怪我。好吧，这好像是到了什么家里面之类的。小孩子别参加这个赌博啊，打麻将。但其实现在小朋友都喜欢打点小麻将。我现在应该走哪边呢？男左女右，我们先走左边，看一下。哦，床在动，床在摇。摇出来一个白色的小猫咪，你们看这个猫咪威力挺大呀，感觉他什么意思呀？要我去追他们？哦，他在给我带路，朋友们。他上去了吗？什么玩意儿，真是没完没了，谁在那儿？不要打扰我。哦，是你啊，我看错人了，不要在意。我被困在这很久了，动弹不得。这不就是刚才跟我们说话那个人吗？真让人惊讶，这里有那么多可怕的怪物，你一点事都没有。不愧是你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这个是阿丽，这个东西是猫的灵魂，
可以指引精灵和出口的位置，有了它黑暗会变得明亮，但也会吸引怪物。你得机灵点，这里可不是梦，想回家就得找到出口。只有老黄爷爷留下的钥匙，找齐房间里的小精灵，通往下一个房间的门才会打开。这可没有人在乎你是不是什么小孩，剩下的靠你自己吧，去试试阿丽的能力吧。我怎么试呢？这玩意儿它可以指引我，好像长安剑释放分身啊，这什么鬼，这么厉害这玩意儿。我直接来了个卡给模型的柱子，这边还有吗？可以，这边还有，应该这上面睡过一个人吧，是吧？分身，哎，你看，他说让我长按蓄力，我其实也不用太蓄力啊，感觉。来看一下我的这个，可以走吧。我先，等一下，我现在又可以飞雷神，又可以引分身，这么厉害。这边，哦，不对啊，这个才17%，那也说这关至少要找6个吗？释放分身，哦，他跟分身，他们两个人同归于尽了。哦，这边，等一下，释放分身。吓我一跳，释放分身，大家只需要看我的操作就可以了。来，首先给你吃个屁，他也不能碰这个红色的，来吃个屁吧。哎，吃屁吧你，这里不会，哎呦我天，再来一个的话我真的有点受不了啊，这个哦，上面来，别急，吸它，用分身吸它才是真正能走的路，这边走不了，走这上面。这边还有一个吗？哎，怎么这么多呀？哎，不对呀，这玩意儿，这边有很多，下面不能走了。对，吸。这边有一个，但是这边走了马上吸。对，你看，直接往前走，这没毛病，对吧？哇，这边怎么走的？你看，从这儿走，对吧？这又没毛病了。哎，吸！等一下，吸不动。上面可以走，等一下，这边吸。吸！这边走不了，哎，这边可以走。等一下。等等，吸！这边可以打开，其实，但是我们不打开，我们已经打开了，好像，把它吸一下吧，这玩意儿。哦吼吼！完蛋，我被护士包围了。这个游戏它有一个核心玩法，就是让你等。对，我们首先等，等的时候等它过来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放一个让它吸的，好，吸住了，朋友们。吸完之后回手掏，没毛病，这玩意儿要把他们吸住才行。对，这马上有护士，对不对？这什么后悔，给你吸一个，
等等啊，你吸。等等，这边可以吸吗？这里可以吸吗？哦，可以吸。没关系，朋友们，现在我已经掌握了吸星大法。这边还可以吸，有护士就这边吧。这边可以吸，哎，吸住了，朋友们。现在不知道往哪走了，已经。哎，差点吸错了，还是得往上走。这边可以走吗？哎，不对，这一个大头儿子，海绵宝宝，鬼打墙。朋友们，哎，这边可以。鬼打墙，八号出口。等一下，这个地方有问题，吸住。哎嘿，等一下，哎。哦，下面那个红色的，他会跟着走。谁在哭？哪个小孩的鹰头掉了吗？哎，这玩意儿怎么过去啊？开，哦，到这个位置。来，我可以照明，对吧？在这个上面吗？有婴儿在哭，朋友们。哦，这个门可以开，行。照明。这关没护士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悠闲一点，就可以照明。每次看到这个熊，我觉得要照个明才行。又暗了。它是指向这边，等一下，看一下它是指哪边。哦，这个门开了。谁呀？谁在哭啊？小孩别哭。哎，都关了吗？哦，这边还可以走。可以，出来了，朋友们。开灯。这边要收集好多小熊，哇，怎么那么多啊？哦哦哦！等一下，然后我去哪儿呢？右边，右边也有很多。好危险啊，这玩意儿。还好有分身。感觉挺危险。哎，这边有个电视机，呦呦。
让我看看是谁来了。我敢肯定你不是来堕胎的吧？这边是堕胎的吗？倒很像被人堕掉的孩子，可怜。你到这儿来干嘛？一定是得了什么病吧？我的经验很丰富，什么病都能治。那是什么表情？是不相信我的医术吗？没关系，我治不好的话，我还可以放大哦，放大夫出来。我们医院大夫超厉害，从来没有失手过。不光如此，他还很乐意跟你们进行更多的友好交流。不过他的脾气可不太好。现在让我来看看你这个小可怜的病情如何吧，别让我失望。啥病情啊？我现在分身，这也走不了啊。他说他要放大出来。我看看，黑影是大夫吗？其实倒也不是啊，我感觉这个地方好像挺可爱。哎，哦，这东西你不能踩哦，可以踩，踩了，看它的箭头。等一下啊，给你来个大便。哎呦我天，这玩意儿啥？哎呦，我勒个去！这个护士比刚才几个还大。上面先不去呢。哎呦，这东西。等一下，护士来了。哎呦，这什么呀？像是玩具啊？不一定啊。这东西已经收集好了，现在该往上走吗？可以走这边。这游戏不是一直都有怪声吗？哎，这东西别踩，别踩，别踩。好黑啊，这玩意儿不敢随便乱踩啊，这个。哦，这边。Oh my god， 这边别踩，别踩。这边有很多鹰头，但是很危险啊。哎，这边。不对啊，方向错了，对，方向错了。哎呦，这玩意儿还会动。先用我的这些，用我的分身吧，先用我的分身。哎，这边吗？朋友们，我的鹰头还在吗？你看这个婴儿已经没有鹰头了。
等等，没路了，我靠！哎呦！我天，这真走不了。这边还有个路吗？哦，这边还有。它这个指的方向怎么变了呀？好，我可以过来。这边其实有很多钥匙，所以说都不用着急的。这个不用着急。这边可以走吗？感觉要迷路了，朋友们。差点出事儿。右边可以走。哇，这个游戏难度是不是越来越高啊？我看看母婴室现在。哎，你干嘛去？你这么小，可不能到处乱跑。外面的世界可不是一个小女孩能应付得了。况且你在这个年代能活下来已经不容易了，我们可要好好保护你。难道说你不喜欢这里吗？是这样吗？哈哈哈，在这个地方还没有人敢拒绝我，现在就让我们再试一次。这次不要乱跑了，你想咋样？我要跑。嗯？哦哦哦！有一个可以飞的啊，这个不行，这真不行，朋友们。哎，哎哎，你看你看，你飞，你飞，我也飞，你飞，你飞，我也飞，朋友们，你看，你飞，我也飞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飞，我也飞。你飞，我也飞。哎哎！你飞，我也飞。你飞，我也飞。放一个小分身，再来个你飞我也飞，小分身，你飞我也飞，快飞啊，你怎么不飞了？开灯，你飞我也飞，你飞，你飞，哎，没问题，你飞，没问题，嗯，你飞，你飞，你飞。开灯，这次在哪儿？哦，这个小家伙，
你飞，你飞我也飞，好吧。哎呦，他不吃这个东西，对，你飞，我也飞，没有人能掌握我的节奏，对，你飞我也飞，你啊，差一点点，朋友们。你飞，你飞，你飞，我飞。Oh no！ 你飞，我飞，开灯。我看看这边。那个会飞的呢？这次你还飞不飞？你不飞我飞。这边飞不飞？怎么这么多呀？我勒个去！这边，对呀，这里吗？开灯。怎么说，我以前以为自己很快就会死，不是今天就是明天或者后天或者大后天，但是到了最后死的都是我身边的人，是我造成这一切的。我失望透了，我并不是什么天生聪明，小时候开始我就能看见很多不该看见的东西，大家还以为我有天赋能靠这个赚钱，但事实是因为这个我身边的人都遭遇了不幸。死亡是个很厉害的东西，但哪有那么容易说死就死呢？你看看我被困在这儿，生不如死，而且还有很多比死亡更吓人的事情。好了，这个房间里还有最后四个精灵，拿到他们你就可以回到家见你的妈妈了。阿丽，你可以走了，她不再需要你了，让她自己走完最后的路吧。现在去找吧。我现在不能分身了，朋友们。 Oh no， 没有分身我感觉这游戏已经不好玩了，我必须要吸。没有了，朋友们，四个精灵，这啥呀？这几个包子，没有毛毛了，我分不了身了。哦，这上面走上面就有一个，还有呢，水缸散发着奇怪的味道。不是这个路的话怎么走啊？哎，这边又有了，我刚才怎么来的时候没有呢？他要按顺序找吧，也许。找到了，听到什么怪声音？你还有没有？哦，这玩意儿你咋说呀？哎，哦，来了来了，朋友们，回家回家回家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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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家。没有路了呀，朋友们，这不是说我不走啊，是不是床上这个人他得起来呀、啊？我感觉应该是被他抓吧。剧情杀。嗯，对，行，这就是结束了。可恶。又失败了，这是第几天了？我已经完全不记得自己为什么会被困在这里。
被困在这张床上，我只记得我是来找舅舅的。最后一次见舅舅是在医院的太平间，我看见他走进太平间就突然消失了。我跟进去之后就来到一个奇怪的地方，那里没有停放着的尸体，而是一个开阔的场景，像是我生活的小镇，然后有几只猫帮我，还有什么怪物，然后我经历了一些什么就被困在这儿了，我完全记不起来了。这里的一切我小时候好像都梦到过，这就是童子命的诅咒吗？让我把爸妈和身边的人克死之后再轮到舅舅，最后把我困在这里折磨我，让我看着小时候的自己一次一次的死在这里。混蛋，为什么是我？我不甘心。什么狗屁命运，我不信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绝对可以冲出去。给我等着吧。玩到现在这只是这个游戏的序章，但是呢它也只有个序章，目前完整版还没出来。下播了，休息了。